我换个衣服陪你睡觉。嗯，昨天没睡好，我要补个好觉。看什么？好久没看你脱衣服了。不是说要补觉吗？工作这么忙，怎么还有肌肉啊？实验室要搬砖。白天忍一下别睡，把作息调整过来。那你晚上又不让我好好睡觉。你说对。那你白天还是好好补觉吧。我算是看透了，为了自己的快乐牺牲我的生物钟啊。就我自己的。哎呀，你迟到了，快点。袁老师为了我把夏利改造了哦，你们要不要来参观？我男朋友为了我把夏利改造了哦，你要不要来参观？要，正好给你送衣服，都收好了。我正好找你有事儿，滚，老娘八辈炒心。那没事的话，我先走了。好嘞，好嘞，辛苦啊！哎呀，哎，你说你们家于老师已经有这么多书了，你让小朱收这么多衣服，这放哪儿啊？快来看看愚公给我改造的衣帽间。哎，哇，好漂亮！这个黑灰色衣柜配玻璃门。很有感觉呀。其实外形不重要，重要的是里面的功能。于老师怕我的衣服挂不下，就给我做成了双层旋转式。看看，这个有点意思啊。但是你陆家嘴的那个衣柜不是也有这个功能吗？哎，不一样不一样，金家之前那个可沉了，而且噪音特别大。哎，这个感觉声音挺小的。而且速度还挺快。哎，你这么一说还真是的啊。哎，你们家于老师在哪儿定制啊？回头把电话告诉我，我给我们家衣柜也改造改造。嗯，柜体是定制的，可以给你，但是里面那些功能就没办法了，那是于老师自己改装的。不是吧，他自己会弄这个？
这难度也不大吧？他们不是可以设计航天器吗？他本来是要去买的，然后他去市场上一看，带这种功能的都特别的贵，而且还很笨重，所以他就回来自己画图了。这自己能做确实是很牛，但是因为太贵，所以自己动手做，这样的理由都可以这么直接的告诉你，我真的有点佩服于老师。你不是应该要佩服我才对吗？啊？因为我好，所以他才会说呀。啊，对。啊？哎，千万记住啊，不用放酱油。哦，不用倒酱油啊。那好，平时在家等你做饭、我做准备工作，他来下锅。我们愚公做饭这方面是真的没天赋，已经把他高傲的自信心打击得七零八落了。棍子也没好到哪儿去。哦，应该是他回来了，不加班。我们说好的，我回来第一天他都不加班，这家庭和谐还要不要了？谢谢，哎，我挂了。我给静姐打电话，问她做蟹黄鸡翅的秘诀，突然就很想吃。但是说好了啊，准备工作我来做，下厨你来做，不然如果被油溅到的话，我粉丝会心疼的。然后她还问我们什么时候可以去她家吃饭，方便的话，她会给我做我喜欢吃的关在桃园的红烧臭豆腐。就今天吧。啊？你不要拍到我的脸哈。拍到脸也没事啦，静姐你那么好看，再说我又不给别人看，就是给于图当教学视频了。还他做呀？嗯。你不是说他做饭难吃？我做的更难吃。你这理直气壮的。有的菜他做的是挺可以的，但有的菜他是真的不行，比如说像红烧豆腐，他每一次做不是已经碎了，就是已经是全都焦了，但是火候没有掌握好。来，自己吹吹，可能会有点烫哦。哇，小心！怎么样？嗯，好吃啊，真的。嗯，太棒了！哎，来，静姐，啊，你对着镜头说一句，这道菜最简单了，鱼图你学不会就是傻。那关在可是傻了很多年。这道菜最简单了，鱼图。晶晶说了，你学不会就是傻。哎呀，好丰盛啊啊！你尝尝这个，可好吃。我说你也太借花献佛了吧，又不是你做的。这就是我刚做的，我刚学的。真假的？那我得尝尝。是差点意思啊，还得再练练。我就知道你会这么说。嗯，静姐，她说你做的饭差点意思。嗯，你别炸我啊！这就是静姐做的，我就是最后加了点醋而已。你看，这就是质的变化。你加醋就纯属多此一举，这口感啊都变柴了。嫂子，辛苦了。不辛苦，你们俩啊，好好吃饭。我觉得没有变柴。加了醋更好吃了，对吧？我就知道这样更符合年轻人的口味。几张签名照就把你给收买了。我们班有好多晶晶阿姨的粉丝，知道我认识晶晶阿姨，特别羡慕。他们还问我网上传的晶晶阿姨的男朋友是不是真的。你没说吧？当然没说，但是有位女同学她特别聪明，她就悄悄问我说，我认识晶晶阿姨是不是因为爸爸和晶晶阿姨的男朋友是同事？哟，知道你爸是航天的不稀奇，他是怎么知道咱们大明星男朋友也是航天的？他说网上有什么分析贴，之前晶晶阿姨和叔叔在爸爸单位附近被拍过，好久以前叔叔还和阿姨一起参加过比赛，而且还说每次被拍都上不了热搜，所以肯定是真的。